的空调呢又坏了。去年这台空调我给它更换过压缩机的启动器，今年的话呢是一点都不凉啊，压缩机能够正常启动，但是呢没有冷风。刚才拆机看了一下啊，这个地方有明显的油的痕迹啊。大家都知道漏油呢，一般情况下都是漏制冷剂、漏氟利昂了。那今天的话，这地方漏明显油啊，肯定是漏了。我们现在把压力打上去呢，测了一下啊，没有压力的。刚才往里面冲了一点制冷剂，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查漏啊。今天这个漏点非常容易查，大概就在这个范围，具体是哪一根管子漏，我们慢慢查。查漏呢，我喜欢用这种纯的洗洁精啊，有很多朋友呢他会打这个泡泡。因为打泡泡的话，查那个快漏比较方便啊，但是慢漏的话，它本身漏的很小的泡，你打上泡泡进去的话，一般也很难发现哪个地方有漏点。所以这种呢，纯洗洁精的话，它只要冒泡，你直接就可以看到，非常的方便。因为具体也不知道是哪根管子漏，我们把这个所有的管子都给它打上这个洗洁精啊，然后呢，再慢慢观察哪个地方有冒泡的痕迹。经过一番努力，现在漏点终于被我们确定了，就在这个地方，这个插这个外机冷凝管温的这个地方，它焊接的这个焊口根部啊，就是这个焊的这个管子和冷凝器连接这个部位，它有一个沙眼，出现了漏氟的现象。已经确定是这个地方漏，但是一定要拍一个证据给大家看一下，要不然又有朋友喷我说随便找个地方给大家说是这个地方漏了啊，一定要让大家看到冒泡才算是啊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这个地方在持续的冒泡啊，冒得非常慢，但是确定是这个地方漏了，我们只要把这个地方焊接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深度拆开了这个外机之后呢，发现它这个松下这个做工啊，跟咱们国产的差很远。像我们国产3皮的这个机器的话，都是这个蒸发机都是一整体的啊。大家看一下，它的是2节的，上面是1节啊，下面是1节，这有接口，中间呢是用这个连起来的，这边也是啊，它是用这样连起来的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机器的抗震动能力就会非常弱啊。如果机器震动比较大的话呢，这个2节这个地方都容易把它给震烂，或者是震得漏气了。所以像我们国产的现在都是一个整体的，这个冷凝器。好了，现在咱们这已经焊好了，等会儿冲上制冷剂就 OK 了。好，现在这个机器我们已经修好了，运转正常，效果杠杠的。好了，下期见。好看。